娘是黄，爹是龙，结果生了我这条黑蛇。直到娘领回来一个缩小版的他，爹慌了，忙捂住我的眼睛道：太突然，把绵绵吓死了怎么办？我还没开口，娘身边的丫头，你没嫌我吵？没想到，爹反手就把我推出门，露出龙本来倨傲的样子。好了，真千金回来了，你赶紧回你老家黑沼泽去吧。可是那里是真千金的家，他的养父母也不认我。真千金叫腾腾，本以为会飞的蛇，结果它真能飞，因为它真身是龙，不像我是条常在凤凰城只会阴暗扭曲爬行的黑蛇。那日娘亲带着腾腾从天而降时，我一贯冷冷的血都躁动得快沸腾了，仿佛已经瞧见奇珍异宝术法神通通通离我而去。这他娘的叫啥事啊？哦不对，我该应应了。我眨巴眨巴眼，刚准备挤几滴泪来博同情，爹突然一手捂住自己心口，一手死死捂住我眼睛，惊慌失措道：太突然了，绵绵胆小，吓死了怎么办？啊，谁？我胆小？活了300年，我第一次听说呢。但按照惯例，这应该是爹以退为进。我顺势装成一朵绝世白莲花，凄凄哀哀，是我不对，占了姐姐的位置那么久，是该让位了。龙爹立马接话说舍不得，一把屎一把尿养大的崽，怎能就这样赶出去？我俩声情并茂，泪眼连连，像极了被人强拆散的亲生父女。但娘和腾腾冷眼旁观，好似在看两只蝼蚁过家家。直到腾腾最后拧着眉，冷声冷气抱怨，好吵要演出去演。我大惊，从前娘都为我们的演技折服，她居然第一次就看懂了，连带娘都开始厌恶我了。更让我吃惊的是，龙爹翻脸了，就那么突然的，一脸冷傲的拧住我的胳膊往外跑。对，腾腾说的对。好了，真千金回来了，你赶紧回你老家黑沼泽去吧。你他娘的真是个天才。正主回来了，就一脚把我踢开，好遮掩你弄丢亲女儿的真相。对，100年前我就知道自己不是爹娘亲生的。彼时我刚长成人形，勉强算个美女，但皇娘仙姿玉色，龙爹玉树临风，两人五官我10官都没继承。于是凤凰城里第2次掀起对我身世的猜测。有人说我是龙爹在外的私生子，暗度陈仓，偷天换日，还有人说是龙爹做事不正，被天道罚了。更多人则认为我是贪吃蛇，鸠占鹊巢。上一次我刚从蛋里孵出来时，他们也是这样说的。但爹言之凿凿，还拿出龙族宝物和我验亲，结果显示我就是他亲生的。娘信他，极其难得的用自己的清白为爹证明，爹仅有他一位妻。这就怪了，娘也想不通，偶尔会盯着我，发出3个字的疑惑：像谁呢？爹很慌，待我一会很好，一会很不好，时间久了，难免露出马脚。有日狐族婚宴后，爹喝醉了，躲在家中假山里哭，我恰巧路过，偷听到他自言自语：都怪我，要是那天没拿着蛋到处去炫耀就好了。要是蛋没掉，我也不会捡到一颗蛇蛋，更不会为了催化还输入那么多精气和龙血，害得绵绵从小体弱。我真该死啊！按理我该偷偷离开，装作不知，但我从小被爹带得不走寻常路，想都没想就猛地蹦过去。啊，我都听到了，你不是我亲爹。他在一地小珍珠中抬起头，面色苍白，像条快吓死的白化泥鳅。看清是我后，才颤颤巍巍说尽好话，还和我签订协议。从此他还是我爹，我还是凤族龙族最受宠的囡囡。若是将来妻女回归，他肯定以及势必把我保下，继续让我享受荣华富贵。结果娘一记刀眼，他就怂了。我好悔，那份协议怎么就信了爹，没有与他歃血，完全作废了。我呜呜哭，一路被拖到门口，只能死死扣着门槛，大喊爹这么狠心，就不怕我昭告天下？但爹没有半分犹豫，把我一推一关，留我一个人和孤峰为伍。哦，还有一地小珍珠，缝隙里还看到他盯着自己的手得意的眨眼。这有什么好得意的呀？扎龙坏龙，你不讲武德，我现在就到处去宣扬你的罪恶。可恶！
我被施了闭嘴咒，我只能嗷嗷哭，哭到偌大府邸门口铺满圆润的小珍珠，直到月上梧桐梢，透过翠绿的间隙，洒下冰冷无情的斑驳银灰。吱呀一声，门开了，我以为是爹，刚要嚎叫，你叫绵绵，淡漠清冷，跟娘一样的语调。是腾腾，居高临下看着我，夜幕下，眸子里龙族特有的龙印隐隐约约，这些我要了。他指向我脚边满地的小珍珠，100金珠，换。咋的？现在就来鄙视我，穷到卖自己眼泪的地步？你是真千金就可以这样侮辱人吗？我顿时就来气了，气鼓鼓的大手一挥，10000颗金珠概不赊账。咒啥时候解的？他一愣，淡漠的脸上露出一丝不解，而后转为难以言明的不屑。我这才发现，他另一只手上拎了一大袋小珍珠，比我的小1圈，看样子是爹哭的。我顿时惊了，他被打了？交代了吗？若是交代了，我是不是可以标记为无辜之人，回去继续享福？没打，交代了，等回黑沼泽，我会找到那个偷蛋贼算账。他低低嗤了一声，然后利索满足的收起地上的珍珠，连墙角缝里的都没放过。我大叫起来，爹才是贼啊！腾腾不信，非说蛇族里确实有好多偷蛋贼。也对，人家才是亲生的，哪会信我这个养女？等等，你要回黑沼泽？那我岂不是可以美滋滋？爹让我送送你，免得被人吃掉。腾腾有蛮力，不仅一个口诀让我化为原形，还瞬间就拿捏住我的7寸。我当然不肯走，这辈子我去过最远的地方是娘的姑婆的3女儿的儿媳妇家，就在城门边。什么黑沼泽，听着就护唧唧，哪有蛇睡那种地方的？我让他别得意，凤凰城的姨叔叔都喜欢我，一定会为我报仇。他腾云驾雾，恍若聋子，反而问我，为什么你和爹能哭出小珍珠，我却不行？我梗着脖子就是不说，但他跟娘一样，出手就是绝招。我7寸都快掐白了，只好萎靡伏低。爹也不是天生会，因为娘最喜欢小珍珠，爹就去深海找鲛人学了1整年。娘一生气，他就哭，边哭边捡珍珠，娘不仅气消了，还更疼爹。至于我，跟爹一样走水系，勉强学5年才会。他若有所思，我为龙，也有凤脉，水火2系，为什么还是不行？我讶然，2系啊，真是天才。哦，难怪我没有还手的机会。我更不爽了，嘴贱补上一句，这玩意还得不停的哭。你会哭吗你？他凉凉的看过来，哭。他瞳孔掠过杀意，上下扫我一眼，挑眉坏笑。有你在，不是想何时哭就何时哭。我他娘的，浑身都炸毛了。第一次被人吓哭。他看着掉下去的小珍珠，又看向我，抽了抽嘴角，搂紧怀中放好的那宝袋。胆小鬼！他又骂我。垂眸间，我又想到一事，咧嘴吐了吐信子。你等着娘不仅喜欢爹的珍珠，更喜欢我的等再见面，他一定会为我主持公道。沼泽跟我想象的一样，泥泞密黑，我走得极为艰难。腾腾十分无奈，终于在我第30次被陷进泥后，一把提起我扛在肩上。他走路生风，我被颠得7荤8素，便骂起龙爹来。若不是他虚荣，我何至于早产体弱，修为孱弱，要这样被你折辱？他又嗤笑，他炫耀自己的女儿有何错？我学着他的样子嗤笑，要不是他，你早是备受瞩目的龙凤新秀，又怎会在这种地方受苦300年？受苦？他突然笑了一声，明艳的像春日绿地里一株迎风招展的牡丹。待会你就知道，我吃的究竟是苦还是甜。腾腾轻车熟路带我回到老家，刚进门就有2道黑色身影撞过来，还有一阵尖锐的报名声。腾腾呜，是腾腾我的乖宝呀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是想我们了吗？还是那边对你不好？就知道他们没安好心，早知道无论如何我们也不会放手。那2条黑蛇连个眼神都没施舍给我。腾腾给了我一个少安无躁的眼神，好好安抚了我的爹娘。是的，不是，他们挺好的。许久后，他们才看向我，大眼瞪小眼。而后，蛇娘偷偷在腾腾耳边低语，
这位是……腾腾的脸上露出一丝皲裂，连音调都有点高了。爹娘，他叫绵绵，是条黑蛇。爹娘了然，然后待我像是天上来的贵宾，请我坐高椅，请我吃盆大的蛙。良久，腾腾终于忍不住，爹娘，蛇族能一眼分亲缘，绵绵他不是你们的孩子吗？谁知爹娘愣了愣，齐刷刷摇头。虽然我们之前丢过一个蛋才找到你，但他不是。他虽也是黑蛇，但树瞳艳红，蛇尾有繁复花纹，和我们丝毫不像。可他也是在黑沼泽捡到的。蛇爹晃了晃脑袋，黑沼泽方圆万万里，蛇类数不胜数呀。腾腾望向我，为难的皱了下眉。我咬住唇，低头吃蛙，怪好吃的，还亮晶晶的。哦，原来是加了我的小珍珠。那个绵绵啊，喝点汤吧。蛇姨姨说的悦耳动听，蛇叔叔也极尽和颜悦色，来绵绵，这只蛙肥。原来腾腾在这里也是每日都过得甜甜的，但我哇一声就哭了。我又没家了，呜呜，绵绵是条没人要的小黑蛇。他们劝了我好久，最后让我和腾腾住一个屋。他们原话是想住多久就住多久，当自己家一样。可我认得清现实，龙爹怕皇娘知道真相，所以要赶我走。皇娘再喜欢我，也抵不过血亲舐犊情深。这里是腾腾的养父母家，不是我的。我脸皮再厚，也不好赖上就不走。但黑沼泽，我大概是待定了。腾腾让我想开些。他说，我刚孵化出来，爹娘就知道我不是亲生的，可他们愿意把我当亲生的养。没生恩有养恩，若不介意，回凤凰城吧。你知道的，爹娘那个性子，说的跟做的是两码事。他第一次说这样多，我抬眼看到他清透的眼底，心里终于好受一些。蛇类有双看透心的眼睛，尤其血是热的生物。腾腾说这些话时，满心安慰。我抽抽搭搭，一瞬犹豫后，大胆缩到他怀里，好歹暖和多了，连带着心底阴霾也消了。腾腾虽和皇娘一样有些面瘫，但心底热乎乎的，像个贴心高冷的小姐姐。是我一个人的姐姐。想着想着，我便困了。迷迷糊糊间，腾腾好像又说了句什么。绵绵，我想起来一个地方，或能找到你爹娘。腾腾说，黑蛇一族最牛的就是腾蛇，不仅能飞，修为最强，且资质最老。他要带我去长长见识。我又惊又怕。凤凰城里资质老的都会吓人，总端架子，还爱打击人。若不是皇娘天赋高强，靠打架当上族长，早被人打压到尘埃里了。腾腾巴撒着下巴，恍然大悟，原来这就是血脉传承。3个时辰后，腾腾带我进腾蛇领地，没走2步就被蛇门卫拦住，不准我们进。是你？你还敢来这里？腾腾面露不屑，把我轻轻往前一推。看看他是谁？俩门卫乍以为我是暗器，大退一步，树瞳都快细成发丝了。警报警报，仙顶怪卷土重来。好家伙，一群黑蛇从犄角旮旯跑出来，手里都拿着武器，恨不得将腾腾就地正法。我小心去了腾腾一眼，他到底是干了什么人神共愤的事情，搞得腾蛇族要草木皆兵。他面不改色，朝我挑了个安心的眉，而后捂住我的耳朵，用百里传音道，腾蛇族长出来，瞧我给你带什么大宝贝来了。好熟悉的恶趣味，简直跟龙爹一模一样。我想起龙爹有次找茬，也是说的类似的话。狗东西滚出来，瞧我带了什么绝世狗链子来了。就因为那狗东西背地里传，皇娘的族长之位来的不正，而那狗东西背后还有主子，想要与皇娘争位子。我看向腾腾，所以他也是把我当条狗链子了吗？腾蛇族长来得很快，身后还跟着一群老老少少，手里都拿着了不得的武器。我更加心虚，腾腾该不是动了腾蛇什么东西吧？谁知那族长本来还凶神恶煞，但余光瞥见我那刻，蓦地像中了什么难以持起的大奖，在半空中戛然，改朝我跌跌撞撞飞过来。你是？我咽了口唾沫，缓缓躲到腾腾身后，露出半张脸。我叫绵绵，是条黑蛇。
那族长长唉一声，然后眼眶里含了泪，就地咆哮：天神哎，咱的小宝贝终于找到啦，呜呜！一传十，十传百，后面的腾蛇们不知所以，却也跟着咆哮起来。霎时间，腾蛇一族像是死了什么长老似的，暴风哭泣。我吓得埋在腾腾身后，死活不肯出来。腾腾大抵在笑，整个后背都跟着耸动不止。我心里涌起一阵心酸，又甜甜的暖意。我行事夸张，原来不全是跟龙爹学的，是我骨子里就有。后面水到渠成，我就是腾蛇老族长的亲孙女。但当问到我爹娘的去处时，在场无人应声。我顿时有些不好的预感，我爹娘该不会也讨厌我吧？蛇祖父行事雷厉风行，但终究年迈，脊背弯曲，手脚不太灵活。即便这样，他还是亲自给我和腾腾收拾好了屋子。蛇喜阴，他用了许多带粉色小花的长垂绿枝给屋子盖顶，又在大床上铺满毛茸茸的普洱草，再用蛇姨们特殊技法织出来的大毛毯盖上，看着便暖到心底里去了。旁边精巧的桌椅上放满零食小嘴，还有垒老高的盆大的蛙竿。咱腾蛇喜好日伏夜出，你这些年被逼着改掉习性，祖父这心里呀跟油煎似的。不过好在回来了，祖父也不知你喜欢什么，就都让人备了些。你再瞧瞧，还需要什么不？祖父都给你去弄来。他搓着满是褶皱的双手，脸上带着讨好和期待的笑。这就是我的亲人啊！我喉间哽了又哽，小珍珠欲掉不掉，直到腾腾翻了下白眼，无情发声。这么些年还是老样子，再去抢庞族东西，我就又掀了你家宝库的顶。祖父的脸一下子就变了。自古以强为尊，腾蛇是此地之长，拿点别人东西怎么了？况且也是他们自愿的，就你多事。算了，来者是客，我不跟你计较。哼，我大概知道腾腾和腾蛇族的过往了。祖父走后，腾腾揉了揉我的发顶，耐心引导。这点别学，腾蛇惯会以大欺小。我生出好奇，我祖父拿别人啥东西了？说来话长，我长话短说。他偷蛋，尤其是那种闻起来臭臭的，这是什么奇葩行为？下次我得问问。但没来得及，因为地动了，准确的说是地底有什么东西在翻滚，把沼泽翻得跟滚油一般，泥点四溅，面目全非。祖父飞在半空，面色铁青，命族人四散。没一会，腾蛇族地上空就只剩祖父一人。我趴在腾腾身上飞过去。祖父，这底下藏什么东西？怎能搞出这样大的动静？祖父看着我叹了一声，然后告诉我一件尤为残酷的事。底下的东西没什么特别，只不过是误入歧途的腾蛇老祖。这就能理解了，谁家还没个不省心的祖先呢？龙族就有一个不听话的，经常欺负人，结果被人抽筋剥皮，至今还关在一处洞穴里面闭思过。这位蛇老祖是修炼途中走火入魔后，喜好厮杀，最终被族人合力关在沼泽之下。腾蛇一族为压制老祖，永世居住此地。奈何老祖天资实在强横，杀不死，还每隔100年就矫饰。除非用极臭的蛋扔下去，蛇族嗅觉灵敏，被熏晕就老实了。哇呜，简直颠覆我的认知。这是正常蛇能想出来的点子吗？祖父无奈道，能用的法子都用了，这条最省钱，又动静最小。唯一的难点是，老祖关的地方非族长一迈不得进，要进去还得费些修为。自从你爹娘离世后，我去了3趟，如今强弩之末，也不知还撑不撑得住。他捶了捶背，轻咳2声，像极了冬日即将被压倒的枯树。我心底有什么东西应声而裂。我爹娘死了。祖父猛地捂住自己的嘴，满是懊恼。片刻后才叹道，你爹娘游历时被妖魔看中，欲修炼成蛇丹提升修为，不得已只能先将你藏在沼泽中，却被那妖魔发现，你爹娘只好迎难而上，最后不敌而死。死前留给我一则留影，我去寻你时，你已不见了。现场一片寂静，我说不上什么情绪，只觉得胸口有只凶兽要脱体而出。那妖魔呢？我咬着牙问。
祖父挠了挠头，那只旱魃好像是死了，像这种作恶多端的，定然都活不久。旱魃，我跟娘相认那天，倒是刚杀了一只，黄色的，两只手上好像各有一个图腾。腾腾突然插嘴，指向祖父的尾巴道：说起来，其中一个跟你尾巴上的有几分像。他还说看那只为非作歹的旱魃不顺眼，于是不仅抽筋剥皮，还挖眼掏心，总之好好惩戒了一番。祖父顿时看腾腾顺眼了，还恨不得与他称兄道弟。我跟着畅快起来，不自觉紧紧贴着腾腾。他真好呀，真好，他怎么会这么好，还是我姐姐呢？地又动了，祖父忙让人取来臭鸡蛋，准备下去。我有些心疼，便道：我是您孙女，要不交给我吧。祖父瞪圆了眼，上下打量我一会，似乎是在思考如何表达感动。半晌，他说：绵绵啊，腾蛇300岁还不会飞，多半是废了呀。我拳头硬了，这是我亲祖父亲祖父祖父。我捏紧双拳，眼圈滚烫烫的，心里不由得又埋怨起龙爹来。他要是没为我龙血，我这蛇脉妥妥也是精品啊，如今成了个杂种，学啥都是废。族人们陆续归来，说周围族类都安置好了，可以准备下去送蛋。原来他们管老祖，也没落下邻居呢。腾腾有些意外，看祖父的眼神都不一样了。他抿了抿唇，道：短时间让绵绵提升修为，也不是不行。祖父双眼冒光，你有法子？烦请贵友速速到来。瞧，这般礼貌的祖父，偷蛋什么的不重要了。腾腾勾起唇，眸子对上我的眼，这得看绵绵能哭多久了。关老祖的地方在地底100里的地方，隔着一层朦胧的雾，极阴寒，蛇族靠近一点就想睡觉。祖父说雾就是牢笼，等施法打开后，里面还有一层，就得靠我自己。见到老祖后，什么话别说，就扔臭鸡蛋，扔完就跑，这样来去不过半刻钟。我连连打着哈欠，红肿着眼问腾腾要怎么做。他神采奕奕，容光焕发，伸手在我后背画了个什么，而后一股蓬勃的力量蹭蹭往我身体里灌。不要紧张，你身上有龙血，我稍加引导，便可借用我的修为。有失必有得呀，龙爹还是棒棒的。片刻后，他靠近我耳朵，气息有些不稳。好了，快去，我就在这等你。洋洋的，我耳朵蓦地一红，还没来得及看他的神情，就被无情的推到雾中。刹那间，我突然想通一件事，合着根本没珍珠什么事啊。他这是变相收费。老祖是个庞然大物，比我高起码千百倍，一只眼皮就能挤下我。嗷嗷，老祖摇头晃尾，极其暴躁，动不动就吼2声，要不是那几根金刚炼制的锁链，怕是整个地底都会塌掉。我心中惴惴，有点子后悔冲动了。祖父看着年迈，说不定老当益壮呢。我悠悠叹出一口长气，裹着臭鸡蛋的小奶宝袋顺势而到，砰砰无数声，老祖猩红的眼更加恐怖了。我泄了看戏的心情，转身就跑，但刚要到达出口，一条细长猩红的绳子倏地把我双腿绑住，就要往下拉。我吓得魂不附体，法术攻击不要命的往外打，打的那根绳子还说话了：来，你打死我，劳资赔这条死蛇几万年。几万年了，你知道吗？打死我正好。我浑身冒冷汗，不敢信的问：你莫不是祖奶奶？同时心想，万不能做错事啊，瞧瞧都被关成什么样子了。祖你娘个头，劳资是成精的蚌线虫。我被吓晕了，眼睛闭上前，脑海只有一个念头：咱这辈子也没见过这么恐怖的寄生虫，要完蛋了。姨那个人好像严肃到要杀人的腾腾嘞，就是连比发现爹不是亲爹那日还要白。再睁眼，我回到了腾蛇屋，祖父哭得上气不接下气，生怕我随爹娘而去，留他孤家寡人苟活。好在叫人看了都说问题不大，他才放心。我忙不迭问起腾腾，便眼见他脊背缓缓弯了。半刻钟后你还未出来，他便带着我的血闯进去，果真发现你被缠住，拼了命才带你出来。至于他内脏受损，四肢折裂，你还是自己去看看吧。我跌跌撞撞跑去隔壁，看到床上那抹苍白，眼泪顿时溃堤。
腾腾呜呜，你别死啊，你死了我怎么办啊？姐姐，别丢下我呀！我哭得稀里哗啦，小珍珠没一会儿就堆满了腾腾全身，只剩一张脸无比光洁，像是给他弄什么长眠仪式。我傻傻愣在原地，一时间不知道该继续还是止住，直到一记嘶哑低沉的嗓音响起：傻妹妹，怎光顾着哭，拿个袋子装不行吗？腾腾说他本来快要死了，但是魂魄离体发现好多珍珠，真晃眼啊，晃得他心头一荡，就活了。谁家傻瓜会信？但我的泪不听话，自己流到那宝袋里去了。我边哭边问心底最怕的东西，那条蚌线虫呢？死了吗？腾腾疑惑，什么蚌线虫？我伸出手比划，说这样细特别红的绳子。他了一声，原来那是虫子，我觉得挺好看，绕在手上来着。那日我突破了自己的嗓音高度，而整个腾蛇族沸腾的以为老祖出世了。好在蚌线虫怕火，刚钻进腾腾肌肤就被凤凰血脉烧了个灰飞烟灭。腾腾即便身体强壮，但修为输给我就已力竭，后又掏空底子救我，确实是爬不起来了。我很愧疚，又觉得有点好笑，尤其他直挺挺躺着看屋顶发呆，像只韬光智慧的傻鸟。我试着给他讲故事，从前有只狐狸去偷鸡蛋，结果偷到了蛇蛋，蛇蛋在半路孵化，爬出来一条小蛇。小蛇以为狐狸是娘，就爬上它的脖子当围脖，别人瞧见了，稀奇得很，忙问哪里有同款。你猜怎么着？狐狸不敢说话，小蛇却听懂了，一个害羞把狐狸锁喉，它就晕掉了。狐狸怕了，以后再也不敢偷东西了。腾腾麻木的转过头，说我讲的故事，3岁小孩都不听。可这故事是皇娘从小给我讲到大的孽。她说作恶没有好下场，小蛇很棒，是狐狸作茧自缚。每次讲完，她都会夸我是天底下最乖的蛇宝宝，因为我听故事从来不吵闹，而且夸的让她觉得自己是天底下最会讲故事的娘了。我好想她呀，再听她讲一次故事也好呀。故事讲不下去了，我就给腾腾带吃的，不知不觉养胖了一整圈。皇娘龙爹来时，差点认不出来我俩。一感受到你们受了伤，我们立马停下闭关赶来了。还好，看着不错。究竟遭遇了何事？龙爹看了看我，又看向腾腾，一脸关切。我抿唇不语，心底委屈蹭蹭往外冒。还是祖父从旁解释，说的他俩都有些后怕。龙爹眉头紧锁，当即上前将我搂紧，哭哭啼啼。儿啊，你受苦了。又用只有2人听见的声音抚慰我。从前是为父围魏救赵，要不咱俩都得被赶出门。现在好了，苦尽甘来，爹能保下你啦，嘿嘿，嗷。他龇牙咧嘴，捂着后腰大跳后退，欲哭无泪。我收回凝肉的手，满是幽怨的哼哼。皇娘捂嘴偷笑，也走上前来揉我的发顶。爹娘来了，不怕啊。腾腾那孩子很快便会好的。他曾说过想有个妹妹，结果真有了个最喜欢的能哭小珍珠的妹妹。绵绵，你喜欢她这个姐姐吗？乍然听见这熟悉到骨髓的声音，我更委屈的只剩哽咽。我想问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当初眼睁睁看着爹赶我走？为什么明明从前那么宠我，后来却可以不闻不问？因为找到亲女儿就不要我了吗？可我开不了口，有股酸涩堵住我所有的理所应当。他们并不是我的爹娘，所以我没有资格问的。皇娘好像感受到了，她轻轻把我搂进怀里，语气是前所未有的温柔。绵绵，我刚找到腾腾的时候，她很意外也很惊喜，她说这样她就有2对爹娘了。我那时候想，我的绵绵是不是也会这样觉得？她是不是也对自己的身世有着无限期待？万一她也会很喜欢自己的亲生父母呢？纵使再不情愿，我也只能逼自己看着你走。我怕一开口便再舍不得放手。这是我自己呵护在羽翼下精心养大的绵绵啊。我心口徘徊的厚雾，脑海堆积的棉花，绑住4肢的理智，在这一刻崩塌瓦解。呜呜娘哇！我泣不成声，紧紧回抱住皇娘，终于把这些日子以来的委屈哭了个干干净净。很久很久的后来，
每次想起这次哭泣，我都觉得自己是天下最幸福的蛇了。尤其是中途龙爹告诉我，其实皇娘早在我孵化那刻就应该知道我不是她的崽，就更幸福了。原来她一直喜欢的就是我本身啊。腾腾好了之后，得到爹娘允许，和我一起带着养父母和祖父回了凤凰城。按他的话来说，一家人就该经常多聚聚。我觉得他说的都是真理，乐呵呵的为祖父亲自准备屋子。可不到3日，他们仨就贼溜溜要跑。腾腾很不解，养父母欲言又止，拽紧包裹，浑身不自在。祖父得了便秘一般，朝我不停使眼色。而我在那瞬间突然反应过来，凤凰城里遍地是长嘴尖爪的凤凰啊！送走3人后，腾腾脸色有些不太好。我长吁短叹，最后跟他摊了牌。凤凰姨和叔叔们满满喜欢长条形顺滑的长虫，腾腾眨巴眼，所以他们的喜欢是入口的喜欢。我窘迫的捂脸，他们说我像面条，很想知道一口嗦到底有多爽。腾腾一直和我住在一起，爹娘动不动就要闭关，我不太懂，他们实力超绝，还闭什么关？腾腾说大人的事小孩子别管，若我管了，他们还怎么出去浪？出去玩不带我们好过分。腾腾一句话定住我，我们跟着他们怎么生弟弟妹妹？好吧。这年冬季，我裹着大被子和腾腾在最高的梧桐树上看凡间，远处有点星火一簇一簇冲天而起。我好奇那是什么？五颜六色的，真好看。腾腾跟着望去，人间烟火，流光溢彩，非常美丽。哇，真想靠近瞧瞧。奇怪，以前我怎么没见过？修为弱就被天障挡住了，但现在的你不一样喽。他顿住，露出一抹坏笑，烟火好看吧？若我说里面有硫磺。好，打住。噗嗤，腾腾转过头，笑话我，胆小鬼，有我在，伤不了你。哇，快看，那好像一条蛇哎。是啊，过了子时就是凡间的蛇年。我的年？腾腾轻笑，是的，而刚刚是我的年。我又一次大受震惊，心里不知什么滋味，身子已经靠过去，紧紧粘着腾腾。姐姐，我们在一起，这一年一定会更好的。他说而扬起唇角，带着一丝蛊惑。想不想去凡间瞧瞧？化成人形时，收起尾巴就可以混进人群里。凡间比我想的热闹，烟花爆竹声声不止。腾腾让我放大听觉，只听人声，顿时一阵叽里呱啦传进我耳里。没病没灾又活1年，我可真他娘的棒。阿蛇年384天呢，要多上班，吃苦1个月，怒摔碗。屁多赚1个月钱咋不说呢？本命年啊，那希望我健康快乐，事业蒸腾，一切顺遂。凡人挺聒噪呢，跟我一样，蛮有梗的，好可爱。腾腾山货的声音混在其中。想不想修炼得更快一点？试试保佑他们吧。我嘟囔着，这还能保佑？心里想着，愿他们心想事成，万事如意。腾腾不会害我，那我老实照做。不一会，一点点星光从万千灯火中游离出来，缓缓融进我身体中，温和舒坦，像冬日里的缕缕阳光。舒服吧？这是信仰之力，凡人相信本命生肖会庇佑自己。不过勉勉，信仰之力一旦接受，接下去这一年你就得勤勉一些，多祝福多保佑，晨起暮落，不得懒惰哦。那时我不知是什么意思，很久之后才反应过来，这他娘的不就是上班吗？还没休息那种啊！怒摔碗。腾腾调皮的挑眉，修炼最佳作弊利器，你值得拥有。算啦，我乐得眯起眼，嘿嘿2声。好，我不贪心，凡间所有人，不是，是凡间有小恶趣味的好人，冷面的好人，所有好人。蛇年都会所愿皆所得，人旺旺，钱多多，福满满，万事吉祥。就像我一样，亲人在旁，金财无数，想要什么便有什么，因为他们过的可是我的年啊，嘿嘿。龙爹番外，龙怎么能犯这么大的错？我居然把蛋丢了，把我和娘子的爱情结晶丢进了一团乌漆墨黑的沼泽里。哎呀，这下惨了。
我一边打自己死手，一边四处搜索。好在老天没恶人做到底，我找到了，沾了泥，上尖下圆，用手比划，大小一致，没搞错。我后怕的火速赶回家，在娘子发现前放了回去，以后再炫耀我就是猪。但是这蛋怎么到了孵化期也毫无动静？难道砸坏了？我学母鸡孵蛋，撅了屁股10天，还是没动静。完蛋，娘子面上不显，但眉间已攒阴郁。我必须想点别的法子。龙血修为，走你！终于裂了，我偷偷长吁一口气，与娘子一起满脸宠溺的看着那小东西笨拙的顶起壳顶，黑黑的圆脑袋，小尖牙，细舌头，大眼睛。嘿嘿，是龙，小家伙挺会长啊。就是怎么蛇里蛇气的。等等，黑沼泽是蛇族的地盘啊，我是不是捡错蛋了？我感觉自己裂开了，后背一股寒意蜿蜒曲折，直冲大脑，我僵硬的哑巴了，心里只有一个念头，要不天道毁灭吧。娘子只诧异了一瞬，然后将那小玩意小心的搂在怀里，好像包住了一整个世界。我根本开不了口啊。唉，算了，既然养了，就是我们的孩子，以后再去黑沼泽找亲儿吧。绵绵从小体弱，我知道是我的错，只好把所有心思都放在他身上，养大了就好啦。他好黏我，一言一行仿佛另一个我。我又侥幸的想，说不定他就是我亲生的呢，也许他只是摔了一下，突变了呢。腾腾回来那日，着实快吓死我了，但好在这次死手反应迅速，一下子就拉走绵绵，要不然我的窘态被他看到了，还怎么重新树立爹伟岸的形象？好在一切顺意，我的2个女儿都是天底下最棒的崽崽。皇娘番外，那爷俩以为自己瞒得很好，但龙凤再怎么变也生不出蛇吧。绵绵破壳那日，我就知道哪里出了问题，大概率是不靠谱的相公做了不靠谱的事。我不怪他，也没法怪他。龙凤两族本是世仇，他靠着一己之力打破禁锢，不顾非议与我厮守。我费尽千辛万苦生下的孩子，他想去炫耀，无可厚非。既然老天换走我的蛋，我想自有他的道理。我也信，将来一定还有与妻儿相遇的那天，到时候我会补偿一切。只是我更心疼绵绵，他这么小，大大湿润的眸子，看一眼就让人陷进去，连路都不会爬，脆弱的一阵风就能吹走。我怎舍得让他受半点苦？一眼瞧不见，我就会想他。他身上滑滑的，鳞片美丽的反射出七彩炫光，我常常盯着他发呆，想不通，世上怎么会有这样精致娇俏的小东西呢？晃眼间，他长大了，五官虽然不像，但那袭长发与我一毫不差。我竟不知，从来吃不了苦的绵绵会背着我苦学5年，就为了给我满满一屋子的小珍珠。我的绵绵啊，是天下最棒的小宝贝啊。腾腾说他其实很希望有个妹妹，尤其软软糯糯的那种。我当即拉他回家去看绵绵，果然，腾腾与我一脉相承，盯着绵绵一眼就喜欢了，还愿意护住绵绵。他真是被养得很好很好呀。我想，绵绵也该去见见自己素未谋面的爹娘，这一生在遗憾还能弥补的时候，就要全力投入，这样起码不留一丝后悔。腾腾番外，我从小就知道自己与众不同，不仅我天资聪颖，天赋异禀，还因为我和蛇不像，我有一对角。爹娘说这是龙的象征，我缠着他们不肯走。笑话，黑沼泽这样的弯泥巴的地方太有意思了吧，而且还有数不尽的蛇族可以玩，傻子才走。况且他们待我视如己出，我万不能做个小人抛弃他们的。爹娘脸上的骄傲从我出生起就没减少过，他们开心，我就开心。那日我正在做害人的旱魃，皇娘突然出现在我头顶，她路过，可就那一眼，我感觉到血脉滚烫起来。她应该也一样，对视那刻，我们彼此确定，这是亲人。娘兴冲冲地说，家里有能哭出小珍珠的妹妹。我当即答应跟她回来瞧瞧。
可是妹妹不哭，还和爹演戏。娘示意我可以凶一点，我想了想，骂他们好吵。爹翻脸了，妹妹果然哭了。哇，真是好多好多闪闪发光的小珍珠哎，我好喜欢她。但其实我跟绵绵说谎了，爹被揍了。娘拿老长的鞭子一下一下打在爹身上，还不准他发出半点声音，因为怕绵绵听到会担心。不过嘛，那些鞭子10鞭里9鞭打在地上。我懒懒叹出口气，我的爹娘心软的像豆腐做的。娘打累了也套出话了，就指着地上的小珍珠问我喜不喜欢。不喜欢的话，绵绵哭的比爹哭的大，现在门口应该快铺满了。临走前，娘一脸郑重谨慎的说，能不能让我帮着照顾一下绵绵。她不敢见满脸委屈的绵绵，怕自己心疼的会抽过去。爹撅着屁股埋头帮我捡珍珠，也带着恳求。爹对不起你，也对不起绵绵，可不可以拜托你一路护着绵绵去见他的家人。爹娘给我一个内宝袋，里面塞满了龙凤两足的宝物。娘说这是对我的补偿，爹说护住他别被吃了就行。他们说话的神情跟养父母担忧我时的样子如出一辙，谁能拒绝这样清澈无垢的爱呢？我欣然接受。绵绵不仅弱得不可直视，而且非常好逗，随便一句就能吓哭他，太好玩了。好在我力气大，抗一个他绰绰有余，就是没想到他不是我养父母的孩子。绵绵故作坚强的样子，看着有些心疼。好在小丫头片子心思简单，缩进我怀里就睡着了。我偷偷开走她眼角的泪，看着泪滴化作珍珠，那一刻我搜遍脑海，终于发现了线索。绵绵有家人了，虽然爹娘没了，但祖父是个逗逼，和绵绵挺像的，真有趣呀。什么狗屁老祖，还想拉绵绵当垫背，看我不撕了你的皮。哦，这次不行，那下次吧。打别人的老祖确实怪难的，好在成功回来了。好消息，我还活着。坏消息，绵绵给我办事礼。绵绵呀，姐姐不能护你一辈子，但是修为可以靠自己，所以我打破天障一角，让他看见了凡间。感谢您收看到最后，如果您喜欢这个故事，就给我点个订阅支持一下吧。小鹿祝您的生活一路生花，风生水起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